Okay，gather the real gear，真正的装备，就是在我们的套卡内的东西。就是这时候，我这次会使用的参考是来自克劳德·罗兰的《罗兰君》，不愧是罗兰呢、这是他的作品，我们会使用他的作品来做一个参考。其实大家可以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他的参考，罗兰君的参考。其实跟我们上一次使用Canaletto 大师的作品，其实有一个相当相似的地方，就是他们都是怎么说呢？有一个很好的一点透视，并且是一个很好的 establish shot 的他感觉的这些作品，就说一个建构性的镜头，它可以很好的传递出一种空间跟层次感，也就是我们需要的。可以参考这些作品，比如说，这张，就是大家可以发现到，它一样有着一个非常非常舒服的线性透视。然后，像这样的感觉。然后，当然这里的透视比较强烈一点。然后，然后，引导着我们的视线往到这些地方去聚集，然后在这里有一些焦点，并且在前景也有着这样子的结构来彼此之间形成一个很好的重叠关系，来推进出它的递进的这种层次感，包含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就是这里去怎么说呢？遮挡了后面的东西，形成了一个很好的递进的层次感。我把线条调弱一点，所以这些东西是其实就是有点像是。这是一座山丘，假设这是一座山，然后山的后面又有一座山，然后山的后面又有一座山。形成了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递进的一个效果，就形成一个空间感。所以，线性的透视结构跟空间感的透视的构图结构，这基本上就是我们要建构场景所需要的一个过程。那接下来，我们可以非常快速的去建构一个摄影机，来帮助我们掌握需要的一个画面的起始点。我们可以做的事情其实就是，譬如说，先开启一个新的档案。大家可以看到，如果大家觉得方便的话，可以自己预设一个档案，就是不会有这些新东西。但是，当然我没有这么做，因为我懒得这么做。就是这个，this one。我们从这个来复制，然后把它贴上来。那其实他会发现到说，罗兰君的作品
在侧面这里就有一个怎么说呢？一个平台，有一个哦，把这个东西关掉。有一个这样的平台，然后哦，不是平台，有一个立面的建筑，然后有一个平台，所以它基本上我们现在我用一个不同的 isometric，比较没有透视的情况下画一个例子，可能大家看得比较清楚一点，就是一个像这样的一个立体的建筑结构。Right，所以它是一个往上的立体建筑结构，然后外面又有一个平台。其实大家可以想象，就是画静物的时候，桌子上有一个方块吧，它的结构其实还蛮单纯的。所以这是我们观察画面的时候可以用的一种方式。我们可以想象到说，哎，它其实就是，一个方块，right？然后一个平台，像这样子的结构，然后左右有一个对称，然后但是一个推的比较远一点，一个推的比较近一点。像这样子哦，OK，it's too slow。像这样子，所以它的画面结构其实大概像这样的感觉。哦，不对，我先把这个东西关掉。那我们在观察画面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借鉴到它是怎么样建构我们的画面。像这样子的一个方块，我再继续往前推一下，right？我们可以。大家可以想象，这又是一些不一样的建筑。Who knows？可能这可以是一个灯塔。那当然，我们这次是一个 cyberpunk 的，要走一个现代场景、现代城市的场景，所以可能就是一些大楼或什么的。OK。像这样的灯方式其实是一个可以很好的去建构我们的一个有点像是在画，有点像大家一开始如果是 2D 的流，以前用 2D 的方式绘制的时候，这有点像是一个所谓的 3D work，有点像是一个 2D 的草图的概念，就像在画草图一样。但是这次是我们使用的是 3D 的方式去建构我们的。建构我们的草图，或者是我们整体的空间关系。然后，当然，我们在建构画面的时候，另外一个需要去思考的东西，可能就是说，我们的三分线的构图，哎，在这里吧。那我是徒手画的，并不是很精准。基本上是不太对的 所以我们一样要注意，大家会发现画面的焦点要放在，就是放在这些点，但是也不是说真的完全要放在这一点，而是说这些点辐射出去的范围，就是哇，这有点辐射的太出去了，you know，就是哇，好吧，这有点太粗了。以这些点，哇，它好像又太细了。这些点辐射出去的范围，那我这辐射已经歪了，就跟我的人生一样，不知不觉中就歪了。然后从这些地方辐射出去的点，这些地方是我们的重心哦。哦，虽然你画的有点丑，但是还是把它留着好，当成一个笔记哦。大家以后这个
晚上睡不着的时候就可以开启这个档案来看看，就想着有一个人画了一个非常瞎鸡巴丑的一个 doodle，然后讲一些没有道理的瞎话，OK。